嘿呦，各位，欢迎又回来到游戏频道，我是麦克。那之前呢，有位观众有提到奈米枪的部分，那这把呢，应该是37号时间区蛮有特色的一把枪吧。那唯一一把呢，可以射中后就可以 mind control 场上的敌人，就像这样。抱歉，放错了，那是这样。那各位呢，终于可以体验一下成为 boss 的感觉啦。不过说实在的，这把枪我觉得趣味性大于实用性啊。那它的前摇太久，那所谓的前摇就是制作的需求太多，然后材料又繁杂。那它的枪支呢，虽然可以很早拿到，但是其特色的心灵控制的配件呢，都要快游戏结束才能够拿到。但是使用上的效果，只让我觉得，就是差强人意啦。那这边我们就废话不多说，先赶快来介绍这把奈米枪是怎么制作的吧。那整个呢可能会有点长啦。那如同之前所说的，这把枪真的是前摇超久的。首先我们这边要先拿到方块枪，而制作方块枪的蓝图呢，因为有点久了，但我记得可以在0号区中央的这个神秘山洞中取得。那有错的话，麻烦在下方留言跟我说一下啦。那风暴来临时呢，这个山洞同时可以拿到这个带火 AK 的蓝图。那这边方块枪材料需求是适合碎片4片，然后电路板2片，一般武器零件3个，以及电线3条，以及计算核心2个。那计算核心呢是晚上打蜘蛛可以取得。再来是这个方块枪智慧型模组，那这个之后做奈米枪配件的时候使用啦。那这边也因为有点久了，之前的影片也被我删掉了。但我记得这个是在0度挑战中打完大冰冰后呢，在旁边的这个区域打极冻船长时，撤退的时候上方有个小空间可以取得。那这个智慧型模组需要这个加速器3个，然后蓝色方块100个。那这个蓝色方块呢，一样就是要有这个方块收集背包啦。那这个之前的影片呢，我有说这个背包要如何取得，然后适合碎片4片，然后计算核心4个。接着就是奈米枪了，那这个是在37号时间区的军营左上角的办公室中。那进这边的时候呢，要稍微小心一点，因为除了这个士兵压外呢，还可能会碰到 BOSS 呆头鹅啦。那奈米枪的需求是方块枪1把，然后浓缩浆质2个。那这个要蓝色方块160个啦，然后以及蓝色筒子1个。然后接着呢是显卡1个，然后除颤器1个。以及3D 列印材料3个，然后再来就是这个奈米枪的子弹了。那这个同样就在刚刚取得奈米枪的位置的附近，所以拿到奈米枪设计图的时候呢，稍微绕一下到下方的这个办公室，就可以取得奈米子弹的设计图。那这个奈米子弹的需求是显卡1张以及中央处理器1个。最后就是解封奈米枪的2个特殊配件了啦。那第一个就是奈米枪机械控制模组，那这个是要在 IT 小明这边升级这个傻瓜入侵装置，但是这个必须得要升级到顶级，就可以获得奈米枪机械控制模组。那这是可以控制机器人的配件，然后它的材料需求是方块枪智慧型模组1组，然后显卡1张，以及中央处理器1个，还有 M.2 的固态硬碟1个，然后3D 列印材料5个。接着最后则是生物奈米机械配件啊，那这同样是跟 IT 小明接任务，然后击杀最终大魔王艾利克斯之后可以取得。那这个需求呢，一样是方块枪智慧型模组1组，然后显卡1张，中央处理器1个。然后这边比较不一样的是，这边是记忆体1个，然后3D 列印材料5个。最后各位这边听完了，有没有觉得头都晕了，东西又烦又杂？那这边同样的啦，就是建议多跑几趟 JLab 啦，就没有什么东西呢，跑一趟 JLab 找不到的。那有的话呢，各位都知道的，就是跑2趟。然后再来重点呢，是要拿到这个最终配件呢，都要打最后魔王了。那游戏其实都快结束了才给。那拿到后呢，我感觉就很好玩啦，但我觉得没有特别好用啊。那怎么说呢？就是它的控制配件呢是机械跟生物是分开来的，所以等于是说你要做2把枪，又或者是说你的配件要轮流换着用。但你怎么知道你要面对的敌人是机器人还是生物？而如果你已经知道是机器人或者是生物了，那就代表说你已经打过这个敌人啦。那打过之后再回来打就为了好玩吧。
接着2是因为这把是枪，所以势必呢会占一个武器栏位，而这把枪呢也没办法当主要的火力输出，所以各位可能就要想说你的主力武器呢要带什么。再来3就是它的子弹制作好贵啊，因为它几乎所有的材料呢都需要用到显示卡，连子弹也是。但显卡呢也不是很容易取得，那就算在 JLab 中跑一轮呢，也不一定找得到，所以就很麻烦。再来4就是它不是每次射出的子弹呢都是100%可以控制 BOSS 啦。那除了是一些杂鱼烂虾，但这又回到前一点了，就是它的子弹很贵，所以你应该也不会拿着它想要去控制一些杂鱼烂虾。那除非是要控制他们去做一些地图的侦查啦。而这就关乎到，如果你没控制 BOSS 的话呢 ，BOSS 一被惊动，转身很容易就会秒掉你，除非你是有 Plan B， 就是有想好说如何撤退。最后5呢，就是控制敌人后，有时候其他人他会攻击你的真身，那这个时候你还是会失血的。但是因为你这时候呢是控制着 BOSS 或者是其他的敌人，所以你这个时候也没办法去做一些其他的操作，你就只能傻傻的呢看着你的真身一直被打，一直扣血。那这边我试了一下，就是奈米枪呢，它还蛮适合搭配之前介绍的军刀的啦。因为呢，拿着军刀这样子，你就可以空出2个武器栏位嘛。那你这样子机械、生物的配件都可以带着。然后就是重点，就是记得呢，可以在防具商橘子这边买一些纸箱，因为我发觉呢，潜行之后，如果 BOSS 没发现你，那个控制成功的几率呢，感觉比较大啦。另外这边顺便补充一下，就是之前呢炸弹小车的管状炸药需求的卷纸呢，有热心观众帮忙补充，就是纸箱拆解后呢，同样可以拆出卷纸，就不用慢慢的一个一个打了啦。那最后这边呢，我们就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37号实验区呢，我在跑的时候哪一些 BOSS 是可以 Mind Control 的吧。这边首先是呆头鹅啦，那因为要潜行，所以记得到军营的时候把马停远一点。接着套上纸箱后呢，就慢慢前进。OK， 这边看到它了，跟它相似了一段时间。OK， 呆头鹅控制没有问题啦。那这边控制它之后呢，就横扫军营，而且感觉它的血好厚哦。但要注意呢，就是呆头鹅不是每次都会成功啊。就是我觉得潜行的时候，就是控制的话会比较容易成功，所以大家要稍微注意这一点。其实基本上所有的网都是这样啦，只要被发现之后，好像要控制就不是那么的好控制。OK， 这边让他直接受死，一路杀到底。再来就是狼网啊，那狼网呢比较麻烦，因为它的位置要稍微抓一下，所以我这边带 TS128 确认一下它是否在附近啊。那因为狼网呢身边有很多护卫，所以一被惊动呢就很麻烦，所以这边一样搭配纸箱潜行过去。啊，这边要注意一下奈米枪的射程没有很远，那刚我没注意到，所以第一下呢没有成功。OK， 这边狼王呢看起来也是可以控制的，哇！而且狼王很猛嘞，这样子一刀一个。那这边呢，我们就看一下这个时间能不能一路杀到军营啊。那这边看起来这个控制时间呢是差不多在60秒、1分钟左右啦。那这边我就想说，再继续控制狼网，看能不能这样大杀军营，然后甚至跟呆头鹅对战。说实在，狼王很猛哎，他血也蛮厚的，而且他攻击好强哦。你看，几乎就是1-2刀就一只，1-2刀就一只啊。这边看能不能找到呆头鹅啊。哇，真的，一只狼王就把整个军营都清掉了。结局就是我自己玩的太开心，结果不小心把自己给玩死了。那接着呢，我就想说机械控制来控制这个机械雪人。那这边一样要小心呐、而且我发现这个机械雪人呢会一直走来走去、动来动去，很难秒啊，很讨厌。
那各位这边一样要抓准时机。你看，每次要秒的时候他就走掉。OK， 控制到了。哇，而且机械雪人的攻击力也不差厉害。但是他旁边的都是一堆杂鱼烂虾啊！我在想说，附近有没有什么比较强的敌人？然后我想说，看能不能走到那个变电站那边啊，跟那一只蜘蛛对拼。哇！结果时间到了，那我们这边赶快赶过去，看能不能再继续控制它。OK， 刚好又在路上碰到它，刚好要回去啊。再来给他一个奈米子弹 ，OK 啦，继续让他大杀这个变电站。哇，他的这个攻击威力真的很强你看几发那个炮台就没了，而且他这个哇，这个大乱斗，哇，他跟这个机械蜘蛛打得不相上下不过这机械蜘蛛的这个抗冻的这个属性真的太高了，完全不痛OK， 刚好变电站清的差不多了。那我们现在呢，就来看看能不能控制这个机械蜘蛛。看来是可以耶，而且好丝滑动作超快的。不过机械蜘蛛的攻击好像对于炮台伤害没有很高我觉得炮台好像不太怕这种元素类的攻击啦。这一个炮台打好久啊！哇，不过它的移动真的好丝滑哇，这个炮台真的打不赢。OK，GG，好玩接着呢，这边呢，我们也别忘了气象站的伊格尼跟弗里兹啊。那我发觉伊格尼跟弗里兹呢，用这个奈米枪让他们互打，反而变得很好打就是首先呢，我们不要从气象站的前门打，就是因为太多炮台了，所以我们这边骑马从后方进入，停下来之后呢，先进纸箱，然后潜行从后面来。那我发现呢，弗里兹跟伊格尼呢都比较常会在后方巡逻啦。你看这边轻松控制啦。那我发觉潜行的话呢就很好控制，然后接着呢就把伊格尼跟弗里兹呢带到前门去，让他们互相 PK 或者是跟炮台对干。OK 啦，轻松解决，完全不费一颗子弹啊。有啦，奈米子弹。那这边伊格尼跟弗里兹，其实所有的网啦，都是如果被惊动的话呢，就会发觉他们就会变得比较难被控制啦。所以这边为什么我说就是要带个纸箱做潜行的动作？最后这边37号实验区的大 boss 这个 Takila、Kyola 跟蓝鸭呢，我自己测试了几次啦，几乎都没有办法成功。那是因为他们戴头盔吗？而且蓝鸭到底是生物还是机器人啊？可是这边我测试了农场镇的维达是有成功的就是不知道为什么。而且惊动他们后呢，如果没有操作好，很容易 GG 啊，因为他们就会贴着你的脸打嘛。那这边如果有成功的观众呢，到时候就再跟我说吧。那也可能只是单纯我带赛吧。那这边就是这次奈米枪的介绍啦。那个人觉得好玩大于实用啦。那这边可以体验一下这个 BOSS 的视角。那如果要侦查呢，我个人觉得炸弹小车会稍微好用一点啦。那现在呢，我就只是在等亚科夫的更新了啦。那这次就先这样，那我们就下次见喽，拜拜。